一口气儿。 太贵了，脱骨了，嗯，好香。 这是我吃过最浪乎、最好吃的猪蹄儿，真浪乎，太浪乎了！哎呦，这也太大了！我的妈呀，真大！哎呀！ 你说它已经都脱骨了吗？那还没掉，这点好，就证明烀熟食人太有水平了。火候掌握好，这火候掌握太好了。 太好了。